东博，我知道。东博，它东京博物馆。你说东博两面还是我们两面？东博，东博。不是，我就是他对台湾跟对日本。我们对台湾跟对日本哈，我觉得东博它有它的处境吧。哦，它一旦开始以后，它当然要妥协到我们不撤回来嘛，但是也要对某些它必须交代的，比如说这些下包的媒体啊，比如说自己的人民啊。他有的立场也不能说完全听我的，所以东博有他的困境，东博有他的困境，那我们也有我们的立场，我们有我们的立场。我觉得这件事情啊，马总统的反应非常快速，我不用开国安会议，立场也要几乎马上反应。为什么？因为基本上只是一个稳赚不赔的小事，对不对？稳赚不赔。你看为什么是稳赚呢？他赚多大？你看我们前置入代表罗福全，我们的蔡英文主席也都不得不赞美啊，几十马英九做的事情，连绿营的要角都不得不赞美，所以这个是对马英九这种四面楚歌的处境中的总统，这件事情几乎是天上掉下来的。那当然，现在就说时间越迫近了，那至于说双方妥协到什么程度，能够让台湾的立场不会被质疑。马英九虽然这么硬啊，大家都在看他有没有转下去啊。那东博呢？